最后带您看到的是圣约翰科技大学数位文艺系呢，昨天在淡水文化园区古牌仓库举办了益智树读第八届毕业专题成果展。校长表示呢，能够在百年历史的古迹中进行成果展，也显现出学生们已具备跨越艺术、工艺与科技的整合性思维与能力。圣约翰科技大学数位文艺系昨天在淡水文化园区壳牌仓库举办益智树读第八届毕业专题成果展，现场学生们创作成果多元性与丰富性，充分展现数位系文创为本、数位为用、跨域交融的教学特色。而校长表示，能够在百年历史的古迹当中进行成果展，也显示出学生已经具备跨越艺术、工艺与科技的整合性思维与能力。希望借由我们数位文艺的这样子一个布展，让更多人认识我们淡水哈。就在车站旁边还有一个这样子的壳牌仓库。此外呢哈，在这么有历史的一个位置里面呢哈，数位文艺系展现更高的一些科技，来呈现他们在这四年里面所学到的有关于数位的应用，还有我们关于艺术的不管是立体还是平面。那同时最重要的是啊，让这些毕业的同学在毕业之前能够敢秀出自己，怎么样把数位相关的工具应用在文化创意，然后还有一些艺术的展品上面。所以这是数位文艺系这个姓名的由来。那学生其实在这三年当中，他们一直在蜕变，就是说从校内的展出慢慢的跨出学校。那其实他们符合现在社会可能在用人的一些的找的方向，比如说我们学生决定不只在课内做跨域、跨领域的结合，然后跟展出。数位系主任表示，数位系借由数位与文创整合的教学特色，激发学生跨界创作、沟通与弹性的同整素养，学生们跨领域的创作实力与跨出校园的沟通应变力，展现出在这一次突破性首次在古迹展场的毕业展。而学生团队对于这一次的展出经过一番努力都相当有成就感。用艺术点燃意志，使我们独一无二。那意志前面两个意志是想要传达艺术以及设计时时刻刻都充满在我们的意志之中。那后面两个字数读则是运用了它的特性。那整体以汉堡作为主要的焦点，也是因为汉堡也有跨域及弹性的特质。我以设计工具及档案名称取代芝麻，然后以拍电影的胶卷取代番茄，然后再搭配各式纸张堆叠取代起司跟生菜。有啊有啊，成就感非常。为什么？因为我从来没有想到我可以当一个总招，对，因为我从小就一个很胆小的人，然后不太会沟通，就借由这次，对啊，就磨练一下自己的耐心，然后自己的讲话方式。毕业展文化创意类的创作包括了多元性与趣味性。学生说，主要图像设计是以台湾文化接受度高的异国食物汉堡为造型发想，象征数位系风格与学生创作的能量。在多元创意与才华的包容性与涵养，就如同汉堡那样子层次分明，而且综合激荡出跨领域的创作与风味。而这一次展出相当丰富，将会到这个周末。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